现在显示输出电压呢是0伏，调一下这个电位器，也是没有任何反应。大家好，今天帮网友来修一个明伟电源改的可调电源，现在拆开看一下里面是什么问题。先给它检查一下，看改的这个线路呢有没有接错。经过检查呢，它改的这个线路也没有发现什么不对的地方。那么现在我们来测量一下这个芯片的供电，看它正不正常。第12角呢是它的供电，这个黑表笔呢就接这个抗同丝上面就可以，红表笔接这个芯片的第12角，9、10、11、12 11.9伏，供电呢也是没有问题。再测量一下这个芯片的输出，测量一下它的第8角和第11角 1.4 伏，第11角 1.4 伏也是没有问题。那么看来呢还是这个驱动电路的问题。现在把这个板子呢给它拆出来，现在这个板子呢就拆出来了。我看了一下，它是有自己修过，这边呢有这个焊接的痕迹，包括这边，这是它这个推网放大电路。看一下这边，这是它改的这个全桥整流，看一下这个焊点实在是不怎么样，这主要是因为这个烙铁的回温速度不够，像这种呢很容易造成这个虚焊。现在把这个焊点呢重新给它焊接一下，就用前段时间我给大家推荐的这款焊台，现在618呢有活动，比平常的要更便宜一点。这也是我一直在用的一款焊台，别看它价格便宜，但是用起来呢还是非常的好用。把温度呢再给它调高一点。这款焊台呢它含带这个自动休眠功能，花锡速度呢也是非常的快。再看一下，这样这个焊点呢就漂亮了很多。如果说有需要焊台的朋友呢，可以去橱窗里看一下这款焊台。现在来测量一下这两个康管，看它有没有问题。这边呢它是有这个焊接的痕迹，应该是有维修过。先测量一下这个 0.4 0.5， 这个康管呢应该是没有问题。 0.1， 这边这个康管呢好像是有问题，先把它拆下来。来测量一下这个康管，看它到底有没有问题。 0.1 0.1， 这个康管呢已经击穿。再测量一下它这个驱动电路，看有没有问题。它这边这个驱动电路呢，它是一个对称的电路，这两边用到的这个元件呢都是一样。我们测量的时候把两边的数值呢给它对比一下，如果说不一样呢，肯定是有一边有问题。先测量一下这几个二极管。 0.5， 这个二极管呢没有问题。看一下这个 0.48 也是没有问题。 0.47， 再看一下这个 0.5， 这几个二极管呢都是没有问题。再测量一下这几个电阻 4.6 欧，看一下这个 4.6 欧，这两个电阻的阻值是一样。看一下这个 9.3， 这边这个 9.5， 这四个电阻呢也是没有问题。再测量一下这两个加速电容，就是这两个小的电容，用这个电桥镊子来测量一下。如果说在路测量的话，用这个万用表是测量不出来。 1.1 微法，这是一个1微法的电容。再看一下这个，这个呢是1微法，地址呢是 0.2， 这个烧坏的康管呢就给它换好了。另外呢这边还是发现了问题，看一下这根黑色的线，这是它的输出负极线，它接到了这个康同丝的前面，正常的话要接到这个康同丝的后面，接这个输出端就可以。这个康同丝呢在这里它相当于就是这个电流检测电阻，你接到了这个康同丝的前面，相当于这个电流呢就不能通过这个康同丝，那么这个电源芯片呢就检测不到这个电源的输出电流，这样呢也会导致这个扎管。再就是这边这个负载电阻断了一根脚，而且这个电阻用的阻值比较小。还有就是这个滤波电容只有150微法，容量呢也是比较小。先把这边呢给它改一下。手机拿稳了，现在通电试一下，看会不会宕机。现在呢已经显示有电压输出 7.7 伏，调一下这个电位器 10 伏、24伏、49伏。在手机里看的这个屏幕有点闪，但实际呢它并不闪。82伏，前面呢串了灯泡，所以说最高只能调到82伏。去掉灯泡的话，它这个输出电压呢应该还可以调高，最低可以调到0伏。
万用表测试一下，看这个输出电压呢正不正常。34.43伏，54伏，输出电压呢误差也不是太大，还算是比较准确。现在接个负载来试一下，这边接了一个电流表，看一下这个输出电流，上面显示 0.53 安，看一下电流表上面 0.49 安，1.15 安，上面显示是 1.08 安，有一定的误差，误差不是太大。电流不能调得太大，因为没有装这个外壳，不能散热，电流太大的话会扎机。那么现在这个电源呢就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。